家好，我是啊，捉迷藏好像又延长时间了，是不是？我以为结束了，想不到还有哎。那各位知道我想说什么？对，都已经开始了，是不是？好，马上来找人。对，因为延长了嘛，就庆祝一下延长。我本来想说录到最后一集就已经晚了，但是谁知道他要延长？他延长我也没办法啊，我也不想啊，是不是？好，看到了主机在这里。哦。直接移动千万不要在面前移动，要不然很容易被发现。说实在的，就算在你附近的话，也要大心脏一点，因为你迟早会被打到，不如晚一点被打到，是不是？还可以再拖个几秒，大概吧。那运气够好的话呢，也许都打不到你，可以拖个十几秒，有可能。对，所以不要太早移动，真的会暴露你的行踪，好不好？好，捞到了一个小女孩，小女孩这次有三个哦。好，一个在楼上，哦，女刚下来而已，主机。又是垃圾桶，好，垃圾桶其实真的蛮常见的，没丢到，没丢到，打到，补补补，有补到吗？靠他了，鱼女上，鱼女，啊，打到了 ，OK， 这边有一个提示，看一下，应该已经转点了啦。如果在那里的话，那也太不聪明了吧，是不是？好，差不多是这个位置了。狗狗放一下，没转点呢，这里吗？太明显了吧，太明显了吧！哎呦，现在监管都很聪明了，不要这样子玩，这样真的是风险太大了。好，还蹲着嘞，用意在哪？不懂。好，另外一个讯号又来了，再看一下。这个位置是吧？最后的三分多抓到三个人，这个节奏还是可以的，我就会赢吧。好 ，OK， 走到这个位置，我看一下会不会转点，没转点，这里，这个吗？雕像这么明显，哇，要复制一个大柜子，但是我没丢到尴尬，哎呦，吓到，晕晕的丢了，丢到了。为什么不用魔术棒？他应该可以买了吧？这个时间已经拖蛮久了，应该至少都有个魔术棒了吧？好，有一个讯号在那个位置，我可以了啦。两分多抓不到两个人吗？超过两分半呢？好，希望这个是假的吧？对，是假的。好，抓一下狗狗。里面的上面。斜上方吗？远远的斜上方的样子。好，看一下，没有，也没有，还是没有，还是转点了，应该是转点的吧？再看一下，没有就在这里，很明显的一个地方，这里吗？丢，我丢，丢到了！哦，原来你在这里啊，真是的。哦，魔术棒的不好。好，应该说这随机位置跳的不好。好，最后一个了，邮差在那个位置是吧？走喽，我来找邮差喽，最后一个了，给那个痛快。剩最后的一分多。是。他是用玩偶吗？是欸，居然用玩偶。那本人到底在哪里啊？他应该是蛮会玩的啦，就是利用触手出来的时间，然后召唤玩偶，所以就是一个障眼法。好，跑去那里了，哇！他是一直在移动，是不是？怎么可以跑那么远？好，接着他往哪边移动呢？这边那边，鱼女不知道有没有在堵他。另一边堵他的话，应该胜率会大一点。好，丢一些，太早丢了。好，不过没关系，驯海正在那边，30秒而已耶，完蛋了，该不会输了吧？我应该说我们才对，不是我。好，等一下，看一下。哦，在那里看到足迹了，剩最后18秒。天哪，好，打到了一下。11，G
九八这里吗？七六这个吗？啊，最后四名，差一点就输了。好，下一局。好，下一局主流玩法就是六鬼吧？对，六鬼。好，用这个躺着的垃圾桶。其实躺着的垃圾桶，某个角度来讲的话，应该是比直立垃圾桶来的难瞄准啊。因为如果是直接面对监管的话呢，就是一个圆点而已嘛。那如果是直立垃圾桶的话呢，好像还高一点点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这个躺着尸体的这个病床呢，先等一下好了。好，再复制一个。OK， 那六鬼点呢？如果你想六鬼的话，像我一样想六鬼的话呢，我是觉得啦，我最近找到一个不错的点，可以给各位参考一下。对，如果你的跳跃能力、反应能力都还不错的话呢，可以考虑跟鬼在那边玩一阵子。对，我来看一下，一开始还是先累积一下好了。好，一直没上来，是不是？在下面吧。好，看一下在哪里勒，直接走掉是不是？好，红蝶挥刀了，还是直接用狗？是狗吧？是用狗。好，跑去哪里啦？人都不见了，寂寞。好，目前按到了，我按到鸟是不是？啊，对，因为固定的时候是 V。这个快捷键各位可能要改一下，因为这个预设的买东西跟这个固定是一样的按键，所以你会误按，像我就误按到了，就变成买鸟了，莫名其妙买一只鸟干嘛？唉，所以就是各位要注意这一点，可以看可以把快捷键设回来，或是改其他的你想常用的比较好用一点的。好 ，OK， 这个是病床复制一下 ，OK， 继续归在这里。好歹让我买一个魔术棒吧，整个就是很亏，四百多块。如果不要买鸟的话，早就有了。好，四百五，我还是忍耐一下。哎，这边又一个箱子，自己人。好，他下去了，他也是不甘寂寞的箱子吗？有了魔术棒，那这个鸟用掉吗？这个鸟用掉好了。好，我现在完全不知道鸟的作用在哪里耶，各位，各位知道吗？你看飞出去之后，然后呢？然后呢？发生什么事情？鸟飞出去之后呢？有什么作用吗？那个红色的红光追踪都没有吧？完全没有哎，然后上面还有一个倒数几秒钟，五秒钟、四秒钟，那到底是要干嘛的？这鸟真的是一个很神奇、很玄的东西耶，是不是？鸟是玄学吧？还是只是为了让你消耗金钱而已？是一个陷阱道具是吧？我觉得这个陷阱道具，好，应该差不多要上来了。复制超多床的啦，再不上来我真的无聊死了，快点！玩耍一下，好，这钱应该也存的差不多了啦，应该是可以了，再五百多块了，好，上来了吧？哦，听到声音了，红粉在那里，喂，先下去，好，找得到我吗？找得到吗？哎。莫非是找不到？来了一个红蝶，好，红蝶来跟你玩一下，嗨，好跳，我跳，没事没事，没打到，我跳，等一下这边不能跳，好，等一下，吓到，好，先换一下，再买个魔术棒，又换一次，走了走了走了，来到六鬼点了，刚好在附近而已。可以了，来吧，给各位看一下这个点，其实还不错，就这里。对，这边呢，其实呢，
很难丢到。如果你要丢污泥的话呢，很难丢到。你看没丢到、哦，再来。哎，闪到了，闪到了，再闪一次。因为这边障碍物高低差很多，所以你可以跟他玩躲猫猫。来呀，你来丢我啊！笑你丢不到 ，Come on！ 好，灰也没用。哎呦，好，会丢吗？会丢吗？会丢？你看丢没有用，这边障碍物太多了。丢啊，没丢到、哦，是不是？这可以把他玩死。哎，又来个红夫人。哎呦，两个一起，可以啊，两个一起吧。哎，我跳过去，我跳过来，我再跳过去，我再跳过来，哎哎哎，丢不到，皮皮皮，再跳过来这里啊，被丢到了，不过也来不及啊，嗯，可以试试看吧，各位。Long, long ago, a tale was born in the mist.Monsters roam, a land of mystery, a hunting ground. Welcome to the dentist's swamp.